苏秉忠啊，你胸无大志，我不要紧，我真正不要紧。母的，你有一个风雨，你不要在这苦苦等，等我死，等我分。哎、欸，我出车祸无代志哦，无得跟我当天不死必有后，我活真久。你等什么？等个吹球拍个你？爸，这杂念要创啥啦？有啥物啊杂念？第一，啊念习惯了，无念真艰苦。第二，我拍袂进，哪有笑有念的？第三，无良代表有尽到教育责任。第五，大家，啊，第四嘞？哈，代表你有在听，所以我继续念落去。哎、欸，你天哪，你去要创啥啦？我讲我你吃了。